春，好歹拢人生的一部分，生命的底片，情债一分。顺哥，亚文老师，你为台湾小林村帮忙遐济，你身体爱好啊，小哥。亚文老师，请你爱保重，阮小林村拢。你安尼管帮忙，安尼管鼓励，啊，互阮安尼行出来，安尼，谢谢耀文老师，谢谢。是来自小林村的朋友们啊。阿亮，你敢麦克要讲话吗？阿亮，很感谢耀文老师啊，可以认识耀文老师，是我们就是上天给的一个最美的最美的礼物，在我们发生风灾之后，这样，所以。我们好好珍惜这份礼物，所以我们希望老师可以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，然后我们会等老师回来，我们会在小林村那边等老师回来，你一定要保重。谢谢，感谢大家保重。姚文老师，你这一次吼，那关卡吼一定会过，也过关，嘿，请你加油一下，我爱你，姚文老师，我爱你，谢谢哦，我们日光小林吼这个机会。哦，上的舞台这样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老师有一首歌叫做《第一笔》吼，这首来唱你的歌 ，OK 吗？我唔知我是不是唱会出来，但是如果我若唱了不好，恁会心内知影，我的心跟你们同在。第一笔，谢谢。好叫做路展开命运，步步小步一分，记录你多人生。彩色乌白，虽歹拢无分，地哭地笑，伊拢无准。谢谢大家，我会加油。该异地的，该处理的，该开刀的，我一定去异地。您等我。老师加油，老师不要哭了，加油了。一撮日天，讲地无地讲。一路风景，有时好天，有时也多云。坎坷路是别人经出，好歹拢人生的一部分。生命的底片，精彩记一份。坎坷路是别人经出，好歹拢人生的一部分。生命的底片。